加一点拍手的笑声，那加一点 Game over. 有听到吧？好 Game over. Just do it!，OK， 好， Just do it! 哦，这个是直播。你好，这个是直播的音效器，你可以在直播这个过程中加入任何的声音，比如说那个笑声啊，然后鼓掌声音。但是这一台它要1000多块钱，就是不是很便宜的。我们除了用这种硬体式的这个音效之后，我们还可以用这种用这个 iPad、iPhone 或者是你的安卓手机下载一个音效的 APP， 然后这个就有产生有各式各样的音效出来，这各种音效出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教的是说如何用这种 iPad、iPhone 或者安卓手机下载的音效的这个声音，如何进到这个电脑的这个 OBS 去产生这个音效。那其实蛮简单的，就是你只要去买一条，我们是透过这一条卖这个手机或者是 iPad 的这个耳麦的这个洞3.5这个洞出来，然后这个洞连接到这个，再去买一个 USB 的电脑再去买个 USB 的音效卡把它接进去，然后再去做 OBS 设定就可以实现了。然后我们的电脑 OBS 上面的镜头是用这个摄影机的镜头，前面是摄影机的镜头。然后呢，这个还会搭配这个 iPad 的这个音效，这个模拟的音效。那我们来实际来做测试看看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再加一点这个 X 档案的声音，来加一点拍手的笑声，那加点。好，这些都可以炒热你的气氛就对了。1、2、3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今天要介绍的是如何在你这个直播过程中增加一些特效音效，那个 USB 的音效，加入一些音效，比如说你在直播过程中，你来增加一些笑声，哈哈哈哈，或者是哭声，或者是一些悬疑的声音，那你要怎么加入呢？好，通常你可以去买这种东西。这叫做音效 USB， 这个是大陆做的，这个都是有声效，有各种声音，有笑声啊，有呼叫声啊，有掌声啊，也有枪声啊，什么什么的等等都有。那我们今天这一集我们要介绍的不是用介绍这一款，我们不要用这一种来做，这种要花钱，这个要花800块，至少要800块以上。那当然这款有它的好处啦，因为它可以走 USB 进去你的电脑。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比较节省的方法，就是用钱，算是不用钱的方法。什么叫不用钱？因为我们现在每个人大家都有手机或者是都有安卓手机，或者是 iPhone 手机，或者是iPad 的电脑、iPad 平板电脑，我们就利用原本的装置，然后我们下载相关的 APP。比如说我今天用 iPad 来做个示范，iPad 今天我就下载一个 APP， 它就长这样子，那你按下去它就会有声音了，有没有？这有很多种音效。那你可以，比如说这个是掌声，拍拍手的声音嘛，这个是，这些声音这样子。像这样的东西，我们可以用 APP 去下载相关这样的音效的 APP。那我们现在想办法就是要用这个下载好的音效 APP， 然后用 iPad 打开来，然后呢，怎么让它进入到你的电脑 OBS 去做音效的特效这样子。好，那你在做之前我们要跟您讲一下，要有一个方法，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是透过这个，我们现在做法就是说这个是 iPad 的 iPhone 都有。早期他们都有这个洞，这叫做耳麦。什么叫耳麦？就是耳机听的叫耳机，麦克风这叫耳麦的洞。耳麦的洞它长的是这样的头，这样子的头，所以我们看清楚是长这样。这有几环？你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环，1、2、3、4个环这个叫4环。你要去买一个4环转这个耳机的跟这个麦克风的这种线，
然后再买这条线，这叫做那个传输线，这在五金行都有在卖啊，哈，这叫做这叫3环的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3环，1、2、3，所以我等一下将 iPad 的声音接出来，声音是指什么呢？声音当然是指那个听的地方叫声音嘛，这叫耳机的地方是听的，就是把我们听到的声音把它接出来，然后呢，再透过这个是那个 USB 电脑的 USB 音效卡，很简单的音效卡，这很便宜。我们刚才是将 iPad 的把 iPad 的那个耳机声音拉出来，然后呢要接到电脑的 USB 音效卡的颠倒，是要接到什么地方？接到麦克风才对，好，要接到麦克风。OK， 这样子就可以将你的 iPad 的声音或者是安卓的声音传到你的电脑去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实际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哈。来，这边连接都连接好了，我刚才都讲过了。这个是要接手机、接 iPad 的那个耳机就是听声音的地方，把声音接出来、拉出来，然后接到这个什么那个 USB 进电脑的颠倒，就是麦克风的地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实际示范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们今天实际是用这个 iPad Pro 来做给大家看一下。好 ，OK。因为 iPad 的那个插口太少了，所以我用个 Type C， 这个是 Type C 的那个 OTG 的线，然后接一个 Hub 把它接出来，让它变成很多 USB Type A 的洞，这样子把它接进去。然后呢，你接出来之后再把 USB 接进去。OK， 然后呢，这个刚才是接这个耳麦的地方，再把这个给接进来，接到耳麦的地方。好，再把 APP 接进去，把 APP 打开来。然后我们实际做一个像样一点的直播，然后我影像方面我就用那个飞鹏180，好，因为我除了要影像还要声音，我这个是接我的摄影机的影像，这是飞鹏180，哈。然后接摄影机。我们先看一下，最后接出来的结果就是这样子。iPad 的声音接到音效卡，进到这边，然后呢，另外一个 USB 的洞接飞鹏180，然后接摄影机。那我们实际在 OBS 操作给大家看一下。它那个 OBS。好，在打开 OBS 之前，我们先到 Mac 里面去打个 MIDI， 我们先确定那个有没有抓到声音这样子。好，这边有看到有几个选项，第一个是 Audio，HDR Audio 一个这个 USB 是有抓到的，这个是来自于攫取卡的声音，这的声音进入到电脑，这个是来自于我们刚才外接的音效卡声音进入到电脑 ，OK 都有抓到了，我们再打开 OBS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抓摄影机。截取音效输入，我们先抓摄影机，好，这是摄影机的部分哈。来，我们再跳回去给，这是摄影机的部分。你看，这是摄影机，这是摄影机的部分。来，我们继续来。好，那我们再接那个声音，就是那个摄影机的声音，我们就打 can hold。
好，那再来呢，再抓那个音效的声音，我们打 audio effect， 就是抓刚才那个 USB audio device 那个。好，来，那我们要记得，我们再去做设定，这个都要让它 delay 250。然后，好来，我们实际放给大家听一下。这个是刚才讲的 Make 那个 APP 的那个音效。那我们随便放一个音乐给大家听一下。好，拍拍手的声音，有没有听到？Game over. 有听到吧？好。Game over. Just do it! OK， 好，那确定设定完了之后，我们现在就来做那个 OBS 的设定。像那个设定解析度，我们先设定串流，我们要做脸书直播，然后输出我们用硬体压缩3500，1280720以下，1280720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来实际做直播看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来实际直播，然后先到脸书做直播看一下哈。那这其实都很简单，先到这边，然后去抓惊讶。好，就把这个 copy 下来，然后到那边去贴上。然后就开始串流，开始直播。开始直播，我们来实际放一些音效给大家听一下。好，我们加入音效。Just do it! 好，这边直播会有加入音效，这样子。这就是简单介绍，这个直播会有加入音效。